好，来看这个题目 ，x 加负三等于五，那 x 等于多少？要解这个一元一次方程式呢，我们先来复习一下什么叫移项法则。老师在旁边的笔记栏呢，再跟大家复习一下哈。所谓的移项法则是这样，我们呢把 x 呢都放在左边，把这个数字呢一律放右边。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我们最后要得到 x 等于多少，所以呢你就把 x 放在等号的左边，数字放右边。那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呢，我们在移的时候是这样，加的移过去变减的。什么叫移过去？所谓移过去的意思就是移超过等号变减的。那减的呢，移过去变加的。那乘的移过去变除的，除的移过去变乘的，移超过等号叫做移过去，加变减，乘变除，减变加，除变乘，这样。那再来呢，就是说你在移的时候，你要移到人家的后面，晚到的排后面比较不容易算错，这个是所谓的移项法则。我们今天呢就来利用这个移项法则呢来解一下这个题目。这个题目呢叫做 x 加负三等于五。好了，请注意一下，你最后呢左边呢就只能剩下一个 x， 所以呢这时候呢你就把这个负三把它移到右边。这个负三你就把它当成是减三就对了。有同学就会说了，老师为什么加负三就是减三？好，这里老师再跟大家说明一下哈。如果呢你看这个 x 加负三等于五，你看到这个加负，加上负的，我们之前有说加上负的就是减的，所以呢加负三其实就是跟减三是一样的意思。所以呢我们这里呢在移的时候是这样，把负三移过去，你就把它当成是减三，移过去变成加三。那没有移的部分呢，你就照抄，像 x 照抄，这边五照抄。请注意哦，你这个负三，你这个减三已经移过去，移过去代表左边已经没有了，左边就已经空空了。为什么？已经移走了嘛，移走了，所以就是左边就没有了。那右边呢？右边会多出来一个什么？减的移过去变成加的，所以就变成五加三，减三移过去就变成加三，所以呢算出来呢 x 就会等于五加三就是八。那这个题目呢，我们用移项法则呢就可以很快的把它解出来。那请你注意一下，加负三就是减三的意思，所以你移过去呢会变成加三。那我们这个题目就先讲到这边。